Happy New Year！ 新年快乐！璀璨的101烟火是每年跨年重头戏，集结全台湾的眼光。未来真的有可能被取代吗？因为侯友宜市长推荐这里，在淡江套的这么重要的指标，这些意向要让全世界看得到。过年过节实施各项的庆典活动，就像澳洲雪梨一样。侯市长口中的新北淡江大桥，在淡水区跟八里区交界，是采取单塔斜张桥设计，最快2024年完工。但过去双北一向有默契，台北跨年，新北耶诞城，这默契极可能被打破。101的烟火秀已经举办了非常多年，很有经验，而且也相当的国际化。另外，因为101在市中心的关系，所以可以有效的活络商圈的经济。很多人都是下午的时候先进到信义区来逛街，晚上再继续看烟火，所以呢，吃饭都不是问题。新北市要上国际舞台，我会做好我自己的角色。当然，相对的101仍然会屹立不摇，但是我希望我们的淡江大桥有朝一日能做得更好。除了释放烟火，对于彰化筛检无症状患者，侯友宜也力挺。彰化县因为积极的作为，让我们知道无症状确诊者其实很多，在入境的过程当中，我们是不是有漏洞没有筛出来？其实这样一个作为，我是肯定的。是否需要普筛再度热议？侯友宜也表达立场。东森新闻黄光华、蔡炳如、林彦佑在新北市报道。